《凡人修仙传》140集逐帧解析来了。韩立一身的武道修为在本集再次亮相，罗颜部也堪称把妹、逃命、救人的无敌绝学。而看似平淡的剧情中，更有不少细节和伏笔。那我们且看老魔在这灵气术法尽绝地会遭遇何种险境，又会有哪些机遇？话不多说，速速修仙。刚开篇，制作组就在炫技，背景音乐似范似道，画面中的韩立又好似道家的坐忘，佛家的禅定，意味虽有很多不同，但有一点是一样的：离形。取之下坠象征着韩立放下执念，白色光点的离体代表着韩立的灵性光明也在渐渐消散，无尽的黑暗则隐喻修行的虚无之境。而梅林的一声哥哥让韩立想起家中的小妹，右手也随着那声哥哥一同抬起，这就是他的那颗凡人之心，怎样也无法割舍。此时画面上方无尽的黑暗中也出现了久违的光明，可光明就一定代表着好的那一面吗？以上的解读很过度，诸位看个乐就行。但有一点，房东更加确信之前的观点，修仙并非忘情，并非忘性，家人、亲情甚至爱情都不是韩立修行路上的阻碍，反而是他维持本性的最大锚点。只是这个锚点也会成为韩立心境上的最大弱点。如何做抉择，是否要取舍，或许这就是老魔临结原因时的心魔所在。可我觉得制作组幻境啥的真的够多了，如果还要做，那一定要推陈出新。谁叫你们之前的红尘劫、极妙幻境、八门金光镜等等做的那么顶级，而且接下来要是还用家人这个点去设置心魔，我个人感觉是不太合适了。不妨用蓝公碗来设置一些剧情，毕竟后面回到天蓝之时，他和华一门的老魏还有个双修大典，不是刚好以此刺激一下老魔。OK， 回到解析，扯远了。老魔和梅林一同来到阴冥之地，话说韩立的眼睛咋转个不停，另外背景中也能听到阵阵心跳声。你们觉得这是老魔的心跳还是梅林的？而后法力神识皆失效的韩立，还是靠着远超常人的体魄，察觉到了本地人的脚步声。看这些人熟忍的架势，想来之前没少靠着鬼物吸来的鱼虾度日。从这句话也可以看出，鹰兽对这些鱼虾非常感兴趣，所以他们的行为举止都异常的小心，甚至怕鱼蹦跶的声响太大引来鹰兽关注，索性直接敲死。这些皆透露出人类在阴冥之地的物资匮乏，生存艰难。随后的追逐戏也有不少细节，房东挑重要的说一下。家人被火灵兽震飞后，空中的老魔已然提前做好准备，借着下坠的力道，右脚踩在最前方火灵兽的头上。在察觉到力量的差异后，老魔又将双手叠放，增加下压力。再次被火灵兽挑飞后，韩立先是用罗颜步向左侧移动，趁势回头查看梅林的落点，以及吸引火灵兽的视线。而后韩立飞速转变身形至右侧，刚好接住梅林，扛起就跑，还是一如既往细的发文。接着出现的大部队，两人身份揭晓。从这个扛刀老哥打量梅林的眼神来看，是西极海的封天级无疑了。不过原著中老风是韩立到了陈类之后才出现的，另一位老爷子则是陈类大长老。不过我还是跟上集预告解析一样，有点疑惑，外出狩猎这么危险的行为，为什么要带上这个啥灵力也没有、武功也没有的糟老头子？这不纯拖油瓶吗？还有从后面老风的行为来看，虽然嘴巴上喊着救这位大长老，可实际行动呢？逃跑的时候他在第一位，喊完大长老后他还是在往前跑，没有一点回头救援的意思。再加上他之前说的村内外水涨钱的这两句话，基本也定掉了凡人和修仙者在阴冥之地这个村落相处的并不融洽，甚至可以说明争暗斗，你死我活。这点在下集应该会有描述。还有一点，我想来想去，感觉还是要过度解读一下，东类老风为什么不等阿虎他们回来后一起行动？当真是不顾手下人的死活，或者是为了博大长老的面子？恐怕都不是。这次的外出狩猎极有可能就是对村内势力的洗牌。阿虎的分头行动就是为了引来后续的绞针兽。如果没有韩立出手，那你们说大长老这次死是不死？以上纯属房东阴谋论，诸位道友可各抒己见。而后绞针兽被陈类修士借助兽精打造而成的阵法拘压，老风将其一枪爆头。注意这里的藤蔓，在先前众人经过水面的时候就早有暗示，水中星星点点的蓝紫色物体就是阵法施展的媒介之一。施法过程依然细节满满，阵盘处能看到八卦中的乾卦、坎卦、震卦。修士手掐的分别是剑术手诀、金光手诀或宝切手印。解决掉危机的众人返回城中，这里和韩立擦肩而过的阵法师不会有啥伏笔吧？怎么他看到韩立的瞬间脚步停顿了一下，而且他们擦肩而过的时候有道奇怪的声音，仔细听，却也无法作为，有没有听到？好像是某种灵力的波动。房东猜测有两个可能，首先修士箱子里装的肯定是使用过的兽精，那这道声音是为了体现兽精灵力的特殊性吗？我认为这个可能微乎其微，最大的可能是韩立灵兽袋中的提魂感应到了近距离的兽精，才会有这股莫名的法力波动。原著也能看出来，阴兽对提魂有莫大的提升效果，多的就不剧透了，反正很快就能看到。最后议事厅内9张椅子，暂时来了7人，全都是修士，剩下来2个座位不多想，该是留给老风等人的。还要注意镜头远处的一块块灵位，普通人应该没资格在这里设置灵位吧？
极有可能是城内千百年来一位位掌权者或高层之人生死所留。而后进来的3人，为首之人看他作揖的架势，只是微微低头，腰一下都不带弯的，看来他在城中权柄不小。另外，大长老旁边这个老家伙咋一直对韩立这边瞅着？是眼馋韩立还是眼馋梅林？这集看下来，凡人还是那个凡人，平淡的剧情暗藏众多伏笔。下集老魔不出意外收获颇丰，而梅林也会遭遇小小危机。那且看韩立如何破局。修仙路漫漫，凡人亦可攀。咱们天蓝再见。